我曾经很多次提起过村西南的这座古戏台，今天就给大家讲讲这戏台为什么会没落，以至于到最后的彻底废弃。这是一个非常久远的故事，似乎很多村民都已经想不起具体的年代，并且真正经历了这事，现在依然健在的老人也并不愿意更多去提起。太过漫长的时光淹没了许多人，许多事。在我从几个老辈口中听到这故事的时候，我已经很难确定这是不是事情的最后真相。很久很久以前，村里的一个老地主出资建了这座当时10里8乡最好的戏台，据说花了好几百两白银。一直到了解放以后，有一天，那个地主正是在他出资建的戏台上，五花大绑跪在舞台中央，接受村民的各种血泪声讨，并且也最终在石头木棍中倒在了他自己给自己挖好的这个坟墓中。又过了一些年，是一个春节，全村每户都出了一些钱，请来了江西的一个干剧团，热闹过年气氛。演出的第3天晚上，在舞台上搭地铺的一个演员半夜起来方便，绕到戏台后面的一个茅草屋，正要进去，在朦胧月色下，似乎看到一个戴着黑色瓜皮帽、留着山羊胡、满脸是血的老头蹲在里面。他也不敢上去看清楚，立刻跑回戏台，却发现所有剧团演员都已经跑到戏台下面，还有几个女团员低声哭泣。顺着大家的目光，在舞台顶部的几根粗大的横梁之间，他又看到了那个瓜皮帽、山羊胡、满脸是血的老头。他正躬身蹲在梁上，惨白的脸上都是一片一片的血迹，呲着牙，嘴里不停发出嗤嗤嗤的声音，似乎随时会冲下来。第2天一早，剧团团长招呼所有人起来吃饭的时候，大家发现昨晚去茅房方便的那个团员不见了。因为昨晚发生的事，大家都很是担心，到处去找都没有找到。心不在焉地吃完早饭，回到舞台上面整理被褥的时候，一个团员突然一声惊叫，指着横梁上面大叫。大家目光都投向大梁，接着是全部的惊叫，女团员都捂着脸大哭起来。那个团员腰部挂在梁上，头和脚耷拉在下面，满是已经凝结血迹的脸上，一双眼睛瞪着舞台上的人一动不动，死了很久了。后来这是怎么了结的，我不清楚。老人们没说，这是戏台的第2条人命。故事到这并没有结束，只是个开始。出了干剧团事件后，戏台就被废弃了。只是以后的日子里，只要是有月光的晚上，村民都不会也不敢从那走过。因为有月光的夜晚，如果仔细看着舞台上面，很多人都能看到舞台的大梁上面那个瓜皮帽、山羊胡、满脸是血的老头，正弓着腰蹲在大梁上。其实我和大家也一样猜，他是不是就是那个惨死的地主？答案是肯定的。时光飞逝，又过去许多年。到了70年代末，有一天晚上，一个村民路过村西南，远远看到舞台上面有昏黄的灯光，还有敲锣吹唢呐的声音。更可怕的是，那个瓜皮老头弓着腰，背上背着一副乌黑发亮的大棺材，在舞台上不停地绕圈。这村民吓得跑回村里，叫了很多村民出来。远处舞台上，老头背着棺材依然在转圈，大家远远看着也不敢走近。再过了一会，在几声狗叫声中，舞台又是一片漆黑沉寂，似乎所有在场的村民都是错觉，一切都没有发生过。只是第2天，一个70多岁的老人走了。当年他曾经往舞台上扔石头砸地主，这件事在村里也不是秘密。
也许他的石头让地主咽下最后一口气。地主是背着棺材来接他去的。也是从那时候开始，戏台没有一场夜戏，村里就会有一人离去。初二那年，我爸爸去世了，我妈妈带着我和我弟弟从石皮搬回了城里。那时候我家住在城关一条叫文华弄的小街巷里，这条小巷子的后面就是蒲城二中，再往外走，经过一座基督教堂，就到热闹的民主路了。如果从我家文化弄经过另一条叫做上坑沿的路，然后右拐就是光明街，光明街走到头就是黄华山部，经过清水井对面就是蒲城一中，就是我回城后转学的学校。光明街说是街，其实不如说是小巷子更合适，只有几米宽，也就一辆小轿车勉强能通过。车和行人交汇的时候，行人都差点贴到墙壁了。我在蒲城一中读初中的时候，每天上下晚自习都要经过这条光明街，因为这是最近的一条路。有一年不记得具体时间，应该是快接近期末考试了。有一天晚上，我和隔壁班的一个同学一起下晚自习回家。他是和我同路的唯一的同初2年段的同学。平时下晚自习，不是我等他，就是他等我。其实不怕大家笑话，我们都很害怕晚上一个人走那条路回去，因为虽然是90年代了，但城里很多偷藏的人晚上都会走那条路，因为最隐蔽，而且走到头就能直接走出城外。那时候还没有现在的新浦路，那里就是一些水田和一条土路。那天晚上天很黑，也没有啥月亮，但是街两旁的路灯和居民大门或窗户的灯光，还是能让我们很清楚地看到脚下的道路。我和我同学一起走出校门，穿过清水井就走进了光明街。走了一会，快到上坑沿路的时候，我们看到了前些天家里死了人的那家人，门口两边的地上插了几根香，大门上面还挂着一个白色的大灯笼，心里都有些害怕。正想加快脚步离开，忽然我看到我同学身后有个白色的身影，很明显是一个人，速度很快。我还没看清楚他样子，就直接从我同学边上走过去。接着我同学好像被谁绊倒了一样，扑通摔到地上。我看到那个白色人影从敞开只有10几公分宽的大门走进去，不见了。我正在想开的那么窄的门，他怎么进去的？我同学起来就给我一拳，说我绊倒他干嘛？很明显他没看到那个人，好像只有我能看到。想到这家人刚死的人，心里实在害怕，也没解释，拉着他就跑。后来我才知道，那天晚上就是那家死人的头七。至今我依然怀疑是不是我害怕产生的幻觉，但我真的没有绊倒我同学，我和他有半米的距离，还是平行走的。之后整整1个多月晚自习我都绕道走，虽然足足远了一半的距离。这件事我那同学也记得。村西头有一对70多岁的老人，无儿无女，这在农村是着实不多见的。我也不知道具体原因，没有问过长辈。2个老人平时不太爱说话，他们总是晚上在家里磨黄豆，是用2块圆盘叠在一起的大石磨，上面的一块石磨中间有一个拇指大小的小圆洞，黄豆就是从这被木勺子倒入石磨的，一边插入一个4方的长木块榫，接着再由一根吊着悬空的长木棍连接，人在一边推拉，石磨就会开始转动。2个老人很辛苦，每天都会做好几板豆腐，早上再挑到村头卖。村里人很照顾他们，都在他们那买。有一年老婆婆去世了，
就留下老爷爷孤零零一个人。那段时间，老爷爷也不做豆腐了，他整天就待在家里，有时候坐在板凳上，默默看着去世老伴的遗像，一坐就是一天，人也明显变得更老了。村里人都很同情他，经常送点蔬菜过去，也是借此安慰他。年轻人就经常砍些柴火，偷偷放在他门口。老人慢慢恢复一些以后，村里的人们就轮流每天去一个人帮忙老爷爷磨豆腐。不知道什么时候开始，老人就常常跟村里人说，他老伴的遗像经常会莫名其妙地出现在睡觉房间里，出现在床角一个老木桌下面，斜靠在土墙和木桌之间，每次都很固定地出现在同一个地方。遗像平时都是挂在堂前的木板墙壁上的，大家也没多想，只是觉得老人是不是太思念失去的老伴，再加上也上了年纪，自己放哪也不记得了，所以也都没在意。日子就这么又过去1年，老人似乎也慢慢恢复了一些。清明节，村里还派了几个村民陪老人一起给老伴扫墓。当天晚上，有一个陪着一起去的40几岁的大婶负责送老人回去。看看天色不早了，正准备回家做饭，刚走出大门，老人忽然说：“他二婶，你看，墙上照片又没了。”二婶回头一看，还真是墙上挂遗照的地方空空的。也许是平常听老人说了太多次，于是和老人一起去房间看看，是不是真的又出现在那固定的位置。走进黑乎乎的房间，老人忽然大叫老伴名字。二婶似乎也看到了，借着昏暗的煤油灯，那个老奶奶捧着自己的遗照，蹲在桌子角和墙角之间。二婶大叫夺门而出。后来村里人觉得，既然真有这事，也不能耽误下去。万一以后老人出了啥事，大家都不好交代，就派了人去城里，把搬到城里和儿子住的大姑婆叫了回来。大姑婆详细问了老人所有经过以后，说这老人家一定是走的时候太匆忙，有什么事没有来得及说。既然遗像老是出现在这里，肯定这里有什么东西，他是给你带路呢。又过了好几天，老人说他在桌子和墙壁之间的缝隙里找到一个扎着橡皮筋的塑料袋，塑料袋里面是用手帕包着的一大堆零钱，都是几角几元的，细数下来有几百块钱，那时候几百块差不多是现在的几千块，应该是老人平时卖豆腐偷偷攒着的。这个故事涉及到好几个人，但我想对大家说，这故事绝大部分都是我的亲身经历。许多闽北的山村或是农村长大的孩子应该都知道，我们住的一般都是砖木结构的3进的房子，一进大门就是一个天井，天井再往里就是堂前，堂前的两边一般都分别有2到3个房间，堂前的后面两边还会各有一个房间，这就是3进的房子，通常都年代比较久远，甚至有的建筑年代能到明清。我和奶奶住的就是这么一个3进房子，里面住有3户人家，我和我奶，还有同父异母的2个姐姐，还有住我们家隔壁的林强一家，还有一户也是姓林的一家。家里有夫妻俩和一个女孩，这个女孩叫小平，比我小3岁。我和奶奶、姐还有林强一家住在这3进房子的右边，林叔他们一家3口住在左边。进了大门右边有堆木头，木头上面有一口棺材，那是我奶奶为自己100年后准备的，还没上漆，只有人走了才会上漆的，有些地方也管这种没上漆的棺材叫寿材。而且摆放是有讲究的，棺材头不能朝里，只能朝外，
如果棺材头朝里是非常不好的。靠左边就林叔那一边没放有什么东西，就一个平常打谷子的打谷机。有一年那时候我8岁，小平5岁，具体的时间实在说不上来了。有一天林叔过来找我奶奶，说他这几天晚上去朋友家打牌，回来好几次听到我奶奶的寿材有很奇怪的响声，叫奶奶是不是去看看。奶奶笑着，那都是老鼠呢，但也担心老鼠把寿材咬坏，还是和林叔一起去看看。都检查了一遍，也没发现有被咬过的痕迹，也就这么过去了。然而几天后发生的事却着实把我们大家吓坏了。几天后的一天凌晨，林强的妈妈早起要去乡里赶集，使劲敲我们家的门。奶奶出去一看，林叔他们一家也起来了，都在门口说奶奶的棺材怎么移动到左边去了。奶奶过去一看，脸都白了。那口本来放在右边木头堆上的棺材，这回笔直放在左边林叔家那边门后的位置。也就是说，棺材等于平行从大门的右边移到了左边。大家都有些想不明白。后来大家似乎有了一个共同的，似乎还合理的解释。有人想偷那堆木头，棺材在上面不方便，也容易发出声响，于是抬到了左边。虽然木头并没有少，事情又这么过去了。然而更无法解释的事又发生了。大约棺材移动后的1周左右，我奶奶又在急促的敲门声中惊醒。我也穿着一条裤衩跟着我奶奶出去看。大家都出来了，那口棺材又像上次一样整齐地停放在了大门左边。然而更让大家恐惧害怕的是，这一次棺材头朝里，也就是说棺材平行移动到左边，还整个掉了个头。这一次大家把棺材放回去以后，也没像上次那样议论各种原因，每个人心里都是七上八下。那几天大家话也少了，吃完晚饭就早早关门睡觉，连林叔晚上都不出去打牌了。大家似乎都觉得有什么事会发生。过了几天，果然出事了，很大的事。林叔的妻子，就是林嫂，在用木梯去房子外面墙头上晒的红薯干的时候，从2米多高的梯子上摔了下来，头砸到下面的石头上。大家发现的时候，已经没有了任何心跳。由于去得太突然，没有任何准备，后来就用了我奶奶那口棺材。似乎我奶奶那口棺材其实就是为林嫂准备的，在很多的地方都应该有这样的板车吧。一般都是用竹片做的，两边有护板，车尾的护板可以左右推或者上下移动的。车轮很像2个大号的自行车轮，用一根钢管连接在一起，前面是2根粗木棒和车体连接。干活的时候，人在2根木棒之间拉着往前走。一般农村用来拉砖头、石头、沙子什么的，也有人拉着西瓜、蔬菜去卖的。总之，这是一种没有动力，纯靠体力的运输工具，现在很多地方仍然在使用。以前地狱故事里说的那个乌鸡哥，大家还记得吗？这个故事也属于他。农村烧火做饭的时候，一般都是烧柴火，就是山上砍回来的树枝。乌鸡哥1个月都要砍好几板车的柴火，因为附近的那些山都是别人承包的一些小山木，或者是大队保护的林木，所以慢慢的砍柴的都越砍越远。有一次，乌鸡哥照例带上他妈妈做的饭，大清早就去了。到了10几里外，他最近常来的这片山，把车停山下，背上柴刀，提着饭盒就进山了，一直折腾到中午才砍好差不多能装好1板车的柴火。坐下吃完饭，又得一捆一捆的往山下背。
等到他把所有柴火装满一车以后，天已经开始黑了。想到还有拉10几里路，也没顾得上擦汗，赶紧给柴火捆上绳，拉上起身了。拉了好几里路，天已经完全黑了，还好有惨白的月光照射着。虽然看到的景物都是朦朦胧胧的，但是那条沙石路还是闭上眼都能走到家的。只是越来越近那片养尸地，心里已经开始砰砰乱跳了，不停地祈祷不要有事刚从前些年那个红衣媳妇的跳水表演恢复过来。其实也开始埋怨自己，少砍一点就可以天黑之前走过这片鬼地方。继续拉着一车的柴火，低着头也不敢左右看。终于到了那片养尸地，不敢有一秒停留，加快了步子。还好拉过了那片鬼地方。乌鸡哥心里暗暗庆幸，但也没敢停下歇会，只想离得越远越好。尽管全身都湿得像水里捞起来似的，他也已经没有什么力气了。忽然感觉车很重很重，一步都拉不动了。他心里一惊，回头一看，板车柴火堆上面多了一副棺材，朱红色的棺材，棺材头朝向他这头。再一看，乌鸡哥当时就瘫软在地上，棺材上面还坐着一个同样一身红的女人。乌鸡哥已经被吓得快失去意识了，因为大红棺材可是最凶的棺材。这时候他已经不敢睁开眼，低着头默默念叨着：“不是真的，不是真的。”就在这时候，有一道灯光照了过来，伴随着灯光的还有突突突突的拖拉机声音。原来是从乡里卖菜回来的同村的林国强。看到乌鸡哥怪异的低头坐在地上，赶紧停下车上来拉起他。乌鸡哥浑身颤抖，嘴里一直说棺材棺材。林国强啪就一个耳光上去，也不说话，把乌鸡哥拉上拖拉机就直奔村里去了。到家以后和乌鸡哥妈说了，乌鸡哥也恢复了意识，把全部经过说了一遍。林国强却是这样说的，他说他也看到了棺材和红衣女人，但棺材是在板车上没有错，可板车不是在路上，是在养尸地里。要不然3米多宽的路有一辆板车，他的拖拉机是根本过不去的。还有女人不是在棺材上，而是骑在乌鸡哥肩头上。如果不是当时他赶到，也许今晚乌鸡哥就真的挂了。在我们老家西南方向大约40里，有一个只有几十户人家的小村子。这个小村子离村口大约3里路，有一片荒地，或者说是一片矮树林和杂草地。这片荒地一面靠着山脚，一面对着这村子通往着西北的一条小路。在荒地和小路连接的一侧，有一座很破旧的亭子，4根木头柱子只剩下了3根，还勉强支撑着亭子顶部不至于塌下来。在荒地和山脚那一侧有一座新坟。有一些稍微懂一点风水的村民曾经不止一次说，要么迁走那座新坟，要么拆了那座亭子，否则这样的地方早晚要出事。也不知道是什么时候开始，整个村里就开始笼罩在恐怖的氛围之中。因为陆陆续续有一些村民声称，在月亮很圆很亮的晚上，看到荒地和山脚之间的那座新坟，有一个白色的人影飘飘忽忽地移动。几乎很短眨眼的瞬间，那白色人影已经出现在了几十米外的破亭子里。就坐在亭子朝小路这一边的亭子围栏上面，一动不动，似乎在等人一样。更吓人的是，明亮的月光下，亭子、矮树林都有一片一片的因为月光而照射出来的影子，唯独那个白色的人影没有。那情景虽然隔着一条小路，依然能看得很清楚，越看越让人有噩梦般的恐惧感。
也是很奇怪，这白色人影只出现在月亮很圆很亮的那几个晚上，其他夜晚似乎从来不出现，也没有哪个村民说平时没有月亮的夜晚或是不是月圆的夜晚有看到过。因为那条路是进出这个村子的唯一的一条路，随着声称看到的人越来越多，许多村民在一起商量着是否迁走那座坟墓。可是居然就这么几十户人家的村子，竟然没有一家说和那新坟有关系。其实这也应该不是村民不承认。大家想想，就这么点大的村子，如果前一段时间家里死了人，而且就埋在那亭子旁边，是没有可能整个村子的村民都不知道的。别说死一个人，就是家里死一只猪一只鸡，都很快能传遍全村。这件事也就奇怪了。那坟在那里也有好几个月的时间了，大家似乎也从来没去想过这坟是什么时候开始有的，也没想过是不是自己村子里的。因为找不到坟主的家属，这事也就被又一次耽搁下来了。又过去了大半个月，有2个村民在10几里外的一个村子喝完喜酒回来，2人骑着一辆自行车，在明亮的月光下往家里赶。快到亭子的时候，坐在车后架上的那个人忽然用手指着亭子说：“快看那里！”前面的那人也看到了，在几十米外的亭子里，那个白色的人影又在，只不过这一次不再是像以前那样坐那一动不动，而是笔直地站在了亭子外，一动不动，好像就是专门在那等着他们回来。前面的一个全身都是冷汗，对后面的骂道：“快给我闭嘴！”也不再说话，就看着车前面的小路，埋着头，也不看其他地方，使劲地猛蹬。他脑子里一片空白，连什么时候已经快到村子也不知道了。快到了村口，忽然觉得车子很轻，好像就他一个人一样。回头一看，车后架是空的，后面的那人不知道去哪里了。这一下慌神了，也不敢自己一个人再回去找回，村里叫了10几20人往亭子赶去。后来那人不是在那亭子里找到的，而是在那新坟的坟头找到的，头朝着墓碑一动不动趴在那里，头上满是鲜血，墓碑上也有很多血渍，但还有一口气。村民赶紧连夜往乡里送，但很不幸，半路上就停止了呼吸。后来村里向乡里反映这事情以后，乡里查出是另一个村的一个因为交通事故而死亡的人的坟墓，也不知道出于什么原因埋在这里。后来亭子拆了，那座坟也迁走了，还赔了一笔钱。只是后来很多人都说，那一晚上那2人一定会死一个人，因为那白色影子都站到亭子外面了，肯定是要接走其中的一个。后面的如果不用手去指，也许死的那一个也未必就是他。这是我们村几个经常在外帮人修房建房共同的故事。一个姓张，30多岁，另2个姓陈，是父子，父亲46岁，儿子21岁。老张和老陈是表兄弟关系。那天他们开着拖拉机从80多里外的盘亭乡往家里赶。我们这的拖拉机和北方的稍微有一些区别，不是那种圆形类似汽车的方向盘，而是2根长的铁把和拖拉机头形成类似一个 U 字形。老张开着拖拉机，老陈父子坐在后面的车斗里。已经晚上9点多了，眼看还有几十里路就快到家了。黑暗的夜空忽然闪过几道闪电，就像在一块大黑布突然撕开几个口子，接着就是几声巨大的雷声。还没等他们反应过来，豆大的雨滴就铺天盖地地落了下来。看到几百米外一大片竹林的山坡上，
有一座还亮着灯的人家。三人把车停好，拿上随身的工具包，就往那户人家跑去。跑到屋檐下，浑身上下已经没有一块干的地方了。正想敲门看看屋里人有没有睡，咯吱一声，老旧的木板门已经打开。一个50几岁的大叔伸出头，诧异地打量了他们一会，就把他们让到屋里。屋里堂前很是简陋，正中间一张破旧的大四方桌，桌子边上是2条木长凳，墙壁上挂着一件雨天干农活的蓑衣，除此别无他物。刚才亮着灯的是卧室，一个跟大叔差不多年纪的大婶也披上衣服出来，给他们倒了杯水喝。老陈看看这雨，好像没有要停的意思，问那位大叔有没有空房间，哪怕就几条凳子也能凑合一晚。大叔回头看了看那个大婶，似乎有些犹豫。那个大婶说：“有倒是有，只是……行吧，反正也就一晚，你们3个就将就下吧。”于是大叔把他们带到西边靠里的一个房间，伸手在门后摸了半天，好歹摸到了灯线。屋子里有一张很大的青石镂雕大床，床上还有一条很厚的红底白边棉被，被单上是很多只凤凰在各种花卉间飞翔，一看还真有不少年头，虽然旧，但还是蛮干净的。床上垫有一张草席，没有蚊帐。靠窗子位置有一张带抽屉的木桌，一把竹靠背椅，几把锄头和一些农具斜靠在墙角。床头边与墙壁之间有一个大木头尿桶，用一块破床单隔开。大叔把盖在床上的透明塑料膜拿开，让他们早点睡，就掩门出去了。现在是9月夏末，晚上只有一点凉意，没有蚊帐，但也不会有蚊子。他们3个把身上的湿外衣脱下，挂在木板墙的钉子上。老陈和小陈睡一头，小陈睡床最里，老陈睡中间，老张睡最外面。3人都已经又累又困，熄了灯便呼呼睡去。老张更是如雷般的鼾声。好在2父子已经很是适应，早已入梦，也不知道睡了多久。老张感觉2条腿死沉死沉的，动也动不了，微微睁开迷惑的双眼，好像感觉有个黑影，脸朝外背朝里坐在他腿上。灯线在门后，伸手也够不着。老张从枕头边摸到一盒火柴，有一些朋友可能会知道，农村人一般习惯把火柴或手电放枕头边上，方便晚上起来上厕所。老张点燃一根火柴，接着不是很亮的一团火光，一个满头白发、满脸皱纹、穿着花背心的70、80岁老太婆坐在他腿上，正转过头来朝他笑着，张得很大的嘴里已经掉光了牙齿，露出的是黑乎乎的仿佛深不可测的口腔。老张啊啊的大叫着，一个机灵从床上滚了下来，站起来踉踉跄跄摸到门边，半天也没摸到灯线。那2父子似乎依然睡得很死。就在这时，黑暗中门外伸进来一只粗糙的手，一把抓住老张的手，然后又放开。老张家的魂也快飞了，腿一软，一下坐到地上。这时啪嗒一声，灯亮了。大叔站在门口问：“怎么了？”原来是大叔听到老张的叫声，过来看怎么回事。老张满头大汗，但想想会不会自己做梦了，想想这大半夜还下着雨，也不好为难。大叔就说：“没事没事，刚才做了个噩梦。”大叔似乎想说什么，犹豫了一下就说：“那你早点睡吧。”就走了。老张擦了一把汗，把门拴上，不敢再关灯。虽然心里还是很恐惧，但也没叫醒那父子俩，
躺下去不一会鼾声又起，也不知道又过了多久。小陈被尿憋醒，眯着睡眼起来，穿上鞋子到床后的尿桶小便，掀开那破床单，低着头一阵哗啦啦。就在这时，头上似乎被什么东西踢了几脚，抬头一看，一双花布鞋又一下踢到他鼻子上。再抬头往高处看，一个穿着花背心、灰裤子的老太婆就吊在他头顶的房梁上，四肢无力地耷拉下来，晃来晃去。吊着绳子的脖子上面是一个满头白发、满脸皱纹的老太婆，低着头朝他笑着，不时还在嘴角滴下一滴一滴的口涎。小陈一下冲到床上，使劲踹床上两人。老陈先被踹醒，连忙问他儿子：“怎么了？怎么了？怎么了？看呐！”顺着小陈的手，老陈也看到了梁上吊着的白发老太婆，一阵惨叫，也醒过来的老张鞋子也没穿，拉开门就跑了出去。这父子也是恐惧不已，跟着冲了出去。这时候大叔早已穿上衣服开门出来，在堂前，他们三个把看到的说了一下，然后跟着大叔回到房间，却什么也没有了。唉，大叔叹了一口气说：“那是我妈，几年前一时想不开自己吊死了。这房间以前住过几个人，也都半夜被吓出来，不敢再进去睡了。那么大雨，你们也没地方去，原本以为你们人多，凑合一晚也没事。没想到其实也没事，他就是不想让你们睡他的床。大家不要理解错，这只是一个位置名称。这几天和朋友们说了这么多关于我和我家乡的故事，现在就说说家乡这小山村的历史。其实我们村以前只是一个地主的大宅，一开始地主只有一个老婆，后来钱多了，也就陆续娶了6个老婆。由于7个老婆都住在一起，平时难免各种磕磕碰碰。还好他有钱，就在大宅周边又盖了6座宅院，一个老婆分1座，也没有给宅院取名称，就按娶进门的顺序分别叫长房、2房、3房，一直到7房。后来地主一家没落了，这些房子慢慢就住的都是普通百姓了。但是这些名称现在老家乡亲依然在使用。我和我奶奶住的就是长房，就是地主的原配大老婆和地主自己住的地方。虽然老家斜的地方真不少，但是乡亲们平时晚上最不敢去的还是7房。这个7房的斜不是能斜出很多人命，而是它出现的频率。先说说这7房的位置，也不知道当时那地主是怎么想的。其他几房都很近，几步路就能连在一起，只有这7房孤零零的在山脚下，一面靠山，3面水田，只有一条鹅卵石路通到村前的沙石路。我姐姐和姐夫以前都住在7房，还有我姐夫的叔叔他们也住在那。其实很多村民都说7房最早应该是很太平的，只是这个地主在没落以后，可能是要卖掉这宅院。这个最小的老婆穿着一身娶进门时的那套大红衣服，吊死在自己的床上。有人说她是跪在床上吊死的，有人说她是把床板抽掉悬空吊死的。那么久远的事，现在都无从考证。只是后来这女人吊死的房间连同围墙都拆了。很多村民说，现在那几棵柳树下面的茅房和猪圈，就是当年这女人吊死的床的位置。当然同样无法考证。只是7房后来就开始不平静，村民的各种说法里面，可信度最高的应该是只要到6月底的某一天晚上，天一黑，只要你胆子够大，在那茅房不远的位置待几分钟，就很有可能看到一个全身红衣服，连头上都有红布披着的女人。
穿着绣花鞋，迈着小步子围着那几棵柳树绕弯。如果你敢再走近一点，那女人就会背对着你停下来，一只手慢慢牵着红头巾。这时候你必须赶快跑。当她头巾完全取下来，并且转过头来的时候，你就很难活着回家了。我是没有见过，但这说法相当吓人。后来我问我姐姐，她说也不确定，虽然那时候她和我姐夫就住在期房，距离那柳树和茅房不过几十米远。不过有一点，很多村民都说晚上在离茅房不远的地方，确实是见过那站有个红衣女人。不过都很快跑了，哪里还敢上去看个清楚？这女人出现还有一个规律，就是6月的某一天，如果出现了，就会连续出现7天。小时候每次调皮，奶奶总是说晚上就抱你去期房，那时候真的立刻就吓哭了。我母亲是永兴县杨村人，我外婆家也就在那里。我外婆生有4个儿子，2个女儿，所以我有4个舅舅，1个姨妈，我妈妈排行老4。小时候父母会经常带我们回娘家给外婆拜年，所以对外婆家这座很古老的祖屋是有很深刻的记忆的。外婆的祖屋很大，可能是家里孩子多的原因，4男2女，大家可以想象的。虽然房子大，但一点不张扬，甚至可以说很简陋，全是土木和石头结构，连砖头都用得很少。大门不是像大家想象的在堂前的正对面，而是在堂前天井的左侧一边。也就是说，从大门进去，先看到2面土墙和天井，往前走要往右拐个弯才能看到堂前。这种朝向的房子其实很多地方也有，但现在我觉得，当年外公应该是出于不影响别人通行的考虑，因为大门如果开在堂前正对面，就是一条很窄的小路，如果平时佃农挑着担子进进出出，一定会影响别人。在外婆睡觉的房间隔壁有一个房间，房间的门上常年都挂有一把老式的横锁，那锁的式样很奇怪，就像一个凹字形，在凹字形的上面有一根细铁条，打开锁的时候，铁条是可以推到一边的。不过这个屋子我印象中一直就没打开过，或者说我没有看到外婆打开过，我只是听我大舅舅说过，连我妈妈也没告诉我。我每次问他，他总是说小孩子不该知道的不要问。大舅舅说，那间屋子以前是外公和外婆睡觉的房间。外公去世以后，外婆还在里面住了好几年，只是后来不知道为什么，外婆就从里面搬到了外面一个屋子，把那间屋子锁上了，连窗户都是从里面关上的。如果不是平时家里来很多客人，或是正月里来拜年的亲戚朋友太多，实在住不下，外婆是不会打开那间屋子的。大舅舅还说，就算开了那房间，也不会让客人一个人睡里面，他一定是自己睡里面，或者让我妈妈、姨妈和他一起睡。后来我从我姨妈那里听到了似乎还算完整的关于这屋子的故事。我姨妈说，外公去世以后，外婆精神很不好，每天早上起来都会神神叨叨地说，老头子走了，却还是不放心我呢，时不时还会回来看看我。姨妈、舅舅他们听得心里直发毛，但也没多想，毕竟外公的去世对他们的打击也很大，对外婆的打击就更大了。除了尽量地照顾好外婆，多分担家里的事，舅舅、姨妈、妈妈他们似乎也无法做到更多。直到有一次外婆生病了，姨妈因为要照顾外婆，晚上就留在这屋子里，也是实在太累了。
姨妈趴在外婆的床沿，就那样睡着了。也不知道睡了多久，姨妈听到外婆微微的呢喃声，眯着眼睛，模模糊糊看到有一个人影坐在床沿上，一只手还在轻轻抚摸着外婆的额头。外婆闭着眼睛，似乎没有醒，只是嘴一直在动，一直在呢喃着。姨妈用手使劲揉揉眼睛，这次她看清楚了，那人就是她父亲，我的外公。虽然是坐在床沿，脸朝里对着外婆，姨妈能看到的只是后背，但他头上戴着的那顶黑色尼龙圆帽子，还是入殓的时候姨妈亲眼看到外婆给他戴上的。虽然是自己的父亲，但姨妈依然吓得不轻，跑出屋子叫来了舅舅他们。等姨妈和舅舅他们回到屋子，已经什么也没有了。外婆依然在呢喃，头上都是汗。当天晚上，舅舅、姨妈他们全都在房间里陪着外婆。过了几天，吃了一些药，外婆病慢慢好了。大舅和姨妈不知道哪里请来了一个据说很厉害的人。那人看完屋子，在墙角还有屋檐，甚至是床里靠墙的很多地方，都撒了一些水一样的东西，还在床顶部横梁上面挂了一个黄色的小布包。对舅舅姨妈说，只要这屋子里还要住人，就不要打开或是取下那小包，也没什么大事，只是逝者还是牵挂着自己的家人。没事了。后来在舅舅、姨妈、妈妈他们的一再催促下，外婆搬到了外面的屋子，那屋子也就很少再睡人。以后好几年都没发生什么事，只是我妈妈和舅舅他们说，有一年和外婆睡里屋，也见过外公一次。外婆去世以后，舅舅他们几个就把祖屋卖了，现在那里都拆了，变成了一片大棚种植地。感谢大家的观看，欢迎大家在下方评论区讨论。如果你喜欢这类故事，记得点击订阅我的频道，并分享给更多的人。再次感谢大家的观看。